看这个黏黏糊糊的状态，这碗饭会惩罚每一个不爱吃饭的人。把这麻酱浇到这红油土豆丝上，就是说这黏黏糊糊，你们是不是以为是一碗麻酱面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欧啊。今天咱们去吃一家我去年经常去吃的火锅店。今天为什么来？因为老板邀请我去参加他们的2年生日宴。废话多说，咱们去看吧 ！Go go！ 我一来，那个老板还给我一个邀请函，真的好有仪式感。他这里面的字居然都是手写的耶，真的很用心了，真的非常用心。这一桌都是老板买单，今天就是哭炫就可以了。他们家的底料特别的香，都是自己炒的。我每次坐在这里看那个小哥哥跟我炒，都会被呛到。我还特意去问那个老板，他们的底料是拜师于那个小雨火锅，不知道你们看过那个《舌尖上中国》没？就是唯一一个上《舌尖上中国》的重庆火锅哟。这是我们今天所有的单品。我们先来下他们招牌这个吊龙，我真的每次来必点。重庆火锅的第一口必须献给油碟，看这个吊龙，哇哦！每次说重庆火锅的第一口，觉得会被呛到。哇，就这个味道，香。他们这个 A 钙柠檬茶好过瘾啊！我们再来一口这个嫩牛肉，都好大块块的。料碟里面一定要放满香菜和葱，超级提鲜。不对，这个碟里面还要放老生蚝。生蚝？好油，好油。今天是带我妹来吃这个重庆火锅，她不知道油碟怎么调。一盘土豆丝，它煮到火锅里面巨香，我们直接下进去。你们看这一盘土豆丝煮熟跟面条一样。我教你们个灵魂吃法，把这麻酱浇到这红油土豆丝上，就是说这黏黏糊糊，你们是不是以为是一碗麻酱面？不，它是麻酱土豆丝儿。这一口也太巴适了吧！别提这一口多香了。如果它是面的话可能会腻，但它是土豆丝，再咬到嘴巴里面脆脆的。吸饱了红油，挂满了麻酱，哇！我简直就是个吃货天才。不知道你们听没听到脆脆的声音？最后一口一定让你们感受一下。爆炸不是满足。你们是不是订我面前这碗饭好久啦？这个是我每次来必点的番茄牛腩饭。不过这一碗今天老板不请客，不过他只要9块9，所以我自己买了一份。你们看这个黏黏糊糊的状态，这碗饭会惩罚每一个不爱吃饭的人。我先吃为敬。它番茄味真太浓了。每次来喝门达我又回家，它是用那种吊子煨的。谁懂啊？武汉人的吊情节，用吊子味的东西绝对不会难吃到哪里去。而它这边牛肉块头真的是好大一个个的。就是说你不会火锅，你就这口饭，你也来吃一顿吧。来一口这个黑豆腐。哇，好，有老豆腐的香味。哇，星期吃不了热豆腐，好烫。喂给屏幕前的你们来一口，张嘴啊，就是那种酸甜口的，特别开胃，还是很解辣。你们有吃过红油锅涮南瓜的吗？这个南瓜已经煮的超级粉糯了。哇，你们看这个南瓜真的超级的粉，这我已经打开新世界的大门。加上红油香里，让它附着了一种独特的香味。就像我之前在吃芋泥之前，我一直觉得它绝对是个甜品，但是发现它也可以做咸口的，就这种感觉。看这个旋风鱼长得像个鱿鱼一样，它是鱼块哦。我们放饭里面先冷一下，碗番茄呢饭上面盖了我刚才涮的所有的火锅小子，我们把它搅拌均匀。哇，这一口就是说一整个手动加肉。我刚那个鱼肉巨嫩，嫩爆了。
肉最多这一勺给你们。哇哦！原木番茄牛杂饭是最适合拌饭的饭搭子。出锅了。我觉得吃火锅必须配碳水，要不然这一顿是不完美的。我现在完全饱了，现在我要开启我的第二个胃，吃小甜品了，甜品胃。这个是奶冻，上面有一层奶盖耶。是咸奶盖，哇！它这个奶冻的茶香味巨浓。饭是溜缝的，甜品才是最后的封顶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到这儿结束了，果然是免费的吃的就香，今天是饱饱的一顿。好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